游戏主机放着不做，索尼怎么就搞了 PSVR？ 老庙聊科技，今天聊 VR。上周 VR 全挖坟，老庙讲了 Oculus、Vive 以及 HTC 三家的恩怨情仇。本次老庙就来单独讲讲在游戏主机市场独步天下的索尼大法与 PSVR 的故事。首先要说 PSVR， 就先要从索尼跨时代的 PS4 开始讲起。2013年2月20日，索尼在美国纽约召开了见证未来为主题的发布会。在发布会上，索尼公布了 PlayStation 4的商标、游戏主机的规格、首发游戏以及游戏演示画面。经几年时间的优化改进， PS4 也相继推出了 PS4 Slim 以及 PS4 Pro 两款机型，在硬件和软件上也做了不少的升级，其中一样就是2016年推出的 PlayStation VR 了。顺带提一句啊，在 PSVR 推出之前，索尼早在2012年就推出过一套 3D 头戴式显示器 HMZ-T1， 而且 HMZ 还支持 HDMI 接口，基本上是用来看电影的设备，但是不是看起来和索尼 PSVR 有点类似？再加上刚好索尼 PSVR 推出之后 HMZ 就停止开发了，所以 HMZ 其实算得上是索尼 PSVR 的试水之作，而 PSVR 也承接了许多开发 HMZ 设备的经验和技术。话又说回来，索尼的 PS4 主机在次世代主机大战中可谓是大放异彩，不仅主机销量最好，主机的性能也是所有主机当中最好的。所以为了拉拢更多的游戏玩家，索尼跟上了当时的 VR 潮流，在2014年的游戏开发者大会上正式公布了代号为 Morpheus 的计划。 PSVR 的开发计划名称 Morpheus 和 PS4 Pro 的计划名称 Neo 是对应电影《黑客帝国》中的人物。老庙觉得这么中二的名字也挺适合你哄的公司和玩家受众的。然而 Morpheus 的原型机的灵感其实来源于2012年索尼工程师斯塔福德在拉斯维加斯的消费电子展 CES 中看到的一款头部按摩器。灵感迸发的斯塔福德和研发 PlayStation Move 技术的理查德·马克思一拍即合，把 PlayStation Move 的技术改造成动作追踪技术装入头显之中，这不就是游戏未来的方向吗？于是二人便制造出了第一个官方 Morpheus 1.0 的原型机。与此同时， Oculus 横空出世，并推出了自主研发的 VR 头显。当 Oculus 大张旗鼓地展示自己的 VR 产品时，索尼默默地推进着自家的计划，扩大 Morpheus 项目的团队。随后 Morpheus 团队对原型机进行了多种实验，包括不同的屏幕、视场角、刷新率、减少延迟时间、提高画质等等。一些团队成员建议利用索尼的掌机 PS Vita 作为屏幕，这类似于 Oculus 和三星合作推出的低成本的 VR 产品 Gear VR。不过 PS Vita 的屏幕分辨率只有 960×540， 难以满足主机游戏玩家的需求。在无数次的探索和尝试之后，2016年的10月13日，斯塔福德与团队经过5年研发的产品 PS VR 正式在全球范围内发售。据统计， PS VR 在日本首周销量为51000台。2017年12月，索尼公布 PSVR 的全球销量已突破200万台，截至2019年底，全球累计销量达500万台。索尼不光在 VR 硬件上下了狠手，还在 VR 内容上给予了全力的支持。2016年，索尼与卡普空联手推出了经典 IP《生化危机》系列的续作《生化危机7》。与以往不同的是，这次《生化危机7》还推出了 VR 版本。除此以外，索尼还和华纳进行了合作，推出了 DC 宇宙 IP 蝙蝠侠的 VR 游戏《蝙蝠侠阿卡姆 VR》，以及自家花了大成本制作的宇宙机器人搜救行动。大家也看到了索尼在 VR 内容上的大手笔、大动作，确实让不少索尼粉丝觉得索尼大法好。但当时的 VR 技术真的能承载得了这些游戏吗？结论当然是不能的。但很显然 PSVR 的成绩并没有让索尼满意，在当时的技术的限制之下，索尼 PSVR 还是有很多的问题反映出来了，比如纱窗效应、定位追踪、主机性能等等。
于是索尼在很长的一段时间内对外都不再提及 VR 新机型迭代的消息了，但所幸在今年年初还是有了索尼 PSVR 2 的消息。虽然目前已知的资料是有关于 PSVR 2 的手柄的信息，但我们不难从只言片语中了解到，新的 VR 手柄中有自适应的扳机、触觉反馈以及像 Oculus 手柄一样的追踪环。除此以外， PS5 有一个小细节，就是 PSVR专用的定位追踪摄像头在 PS5 上被取消了，所以如果 PS2 要出的话，大概率是一款 Inside Out 内向外追踪定位的头显，再通过无线串流的方式与 PS5 或者说升级版的 PS5 主机联机。这里肯定有小伙伴会问了，为什么 PSVR 2不和 PlayStation 5同步发布？当然索尼在这方面是非常谨慎的，就像之前 PSVR 一样，也不是和 PS4 同步发售的，而是跟 PlayStation 4 Pro 一起发售的。所以 PS5 只是索尼单推的一个产品，之后还会推出配套的更新，之后可能才会推出 PSVR 2。 索尼这种做法是想和之前微软 Xbox 竞争中保有 PS5 游戏主机的用户数量，再在这些用户的基数上推出 PSVR 2， PSVR 2就能在索尼 PS5 上有现成的用户基数迅速发展，玩游戏的人多了，付费的人多了，那些优质的 VR 游戏厂商也会有更大的动力去做游戏啊，对吧？其实这也是老喵在上上周谈论 Pico Neo 3时很多评论误会的一个点。对于 VR 来说，这是一个硬件和内容生态同等重要的产业，当硬件的保有量达到一定的数量级，才有机会让内容开发商赚钱。这也是为什么虽然以 PlayStation 和 Xbox 为代表的游戏主机，但是游戏主机领域国内没有厂商能够去做的原因。老廖个人非常喜欢 Quest 2， 但对于整个产业的良性发展来说，国内需要有一些内容厂商能够发展起来，否则到最后国内能够玩到的 VR 游戏一定会被某些游戏大厂一波收割。好了，今天索尼 PSVR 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下期老苗会讲讲谷歌 Cardboard 和国内 VR 的眼镜盒子的故事。如果各位小伙伴对本期内容有什么想补充和讨论的，也希望你能在评论区留言。如果你觉得不错的话，一键三连支持一下。我们下期再见，老苗聊科技，科技很远，但未来很近。